同时我们在这个场地上会，隔壁也有另外一个好朋友，也在这场演唱会。我想说，这段时间很难过，我把这首歌献给王心凌。这首歌要谢谢就在隔壁开唱的 JJ。他在我的第一张专辑，他也还没有当歌手的时候写给我的，谢谢他。JJ 顾秀。我想对你好，从来不知道想你想你也能成为嗜好。当你说今天的烦恼，也是你睡不着，我想对你说，却害怕都说错，好喜欢你，知不知道？